好的，各位观众们晚安，欢迎来到 DA 的游戏实况台。今天是10月1号，那我们一个一周一次的 FGO 繁中版的每周快报啊，周报就开始了。好，10月1号呢啊，首先你们要记得什么事情啊？10月1号，新的一个月开始了，对不对？哈、啊，我们都知道达文西这个小奸商啊，我们赶快先去这边把东西买一买。对，10月1号。记得啊，就赶快用你的绿方啊，把这些呼符啦、经验卡啦、符符啊，特别是现在还有活动啊，你呼符也可以一发入魂，对不对？啊，虽然达文西很奸商，我们大家都知道，但是我们还是要来捧场一下，不然他不卖我们圣晶石怎么办？好的，那这个只是随便讲一讲。那今天呢，我们会怎么做？我们今天大概会先提一下 Saber Wars 的关卡，以及这整个活动的一些，该怎么说？一个礼拜后的大家可能有一些的提问。或者是一些这个对于活动的感想，嘿，因为我知道很多人是第一次参加这种有备卡，就是有攻击倍率变更的一个活动。那再来呢，我们会提到点数计算啊，因为我也看到很多留言都一直问说，爹，你现在到底几点啊？我很害怕我打不完，这都打不100万点，我拿不到莉莉宝物怎么办啊？就是这种问题其实也不少。那这个等一下我会跟大家讲一下状况。那再来呢，因为就是也有蛮多观众提出说，我们的这个攻略的部分可不可以加进陆版或甚至是日版的复刻一些活动？那等一下我会提一下，就是相关于这方面的事情。那最后呢，就是照惯例的回答问题，因为之前其实空过一个礼拜，我发现我们的回答问题区现在还蛮爆满的，对，所以我希望赶快把它消化一下。好，那谢谢各位的到来，那我们就开始啦。OK， 好。那首先呢啊 ，Saber Wars 的整个活动关卡的一个部分哈，那怎么过关啊？这个我在我的影片基本上也提了，那这边我就不会再花时间讲一次。对，那需要的人，那目前我已经把星团、银河跟超时空这三关，通常大家比较容易有问题或者比较容易卡关的部分啊，我目前在你们都可以在我的频道里面啊，我可能会做那个注解吧，如果有的话，你们到时候看一下右上角的注解，我会做个连接到我那几个影片里面去，那你们就可以看到说这三个关卡在比如说低配的情况下怎么打。那如果你们有更好用的队员的话，就用相同的概念把他们换上来。对啊，我要讲的就是我提供的是一个低配，我提供的不是100%可以过关。你也知道全等级一，你跟我说可以100%过关的超时空级，你就骗谁，对不对？那我们只是提供一个想法，对，那你就可以运用这个想法去兑换。那你也可以知道说，今天这个阿斯特拉院礼装可能平常你没有去用，那你今天就知道说是阿斯特拉院的一些，比如说解弱体啦，或者是减 CD， 那无敌是其实是可以配合一些角色的技能运转来使用的。对，这三关是这样。那有观众问我说，可不可以做行星级的攻略啦？对，那结论上来说，我要讲，其实行星级，因为它的概念其实跟银河级没有两样。那唯一不同的就是行星级，因为最后是贞德配上两只小怪，那考量到贞德的宝具没有什么伤害，所以我是觉得可以先处理贞德旁边那两只小怪，最后再应付贞德就好。嘿，这个是行星跟银河不一样的，银河就先收尸将，那行星的话就可以先打小怪再打贞德，那整个概念基本上跟银河是一样的，所以我就不会另外再录影片，就是做解说。对，这样啊，就请大家见谅。好的，那再来呢，这个活动啦，因为刚开始其实就是还蛮多留言啦，都在说打得很辛苦，当然后来就没有了嘛，因为大家礼装拿到。那我要讲的是这一类齁，这种活动之后也会有啊，像是我记到隔年的尼禄祭祀啦，然后还有像之后的鬼岛，嘿，还有罗生门，这两个活动也都是有备卡的，就是你的攻会依照活动礼装，就是给你的兑换礼装，那角色的攻击力是可以比如说翻一倍啊，翻两倍，甚至再配合一些其他礼装翻到4倍、5倍以上都有可能。那这类活动其中一个特色呢，我会用四个字来概括，叫做先苦后甘。因为前期你在没有拿到所谓的就是倍数化的礼装之前，就是攻击倍率 100%、200% 的以上礼装之前的敌人血量看起来都会很惊人，所以事实上也没错，一开始你们如果去打行星、星团、银河会打得非常，也不能说非常，应该说对于队伍不好的人会非常非常辛苦，甚至你令咒可能刻下去，石头丢下去
你会发现王的血量还是没有减多少，就觉得很绝望。对，那我的建议说，当这种真的这种情况发生的时候，队伍不够力就往下挪，嘿，就我们行星打不过没关系嘛，我们打彗星嘛，彗星打不过打超级嘛，对不对？就是这样的一个概念。那等你浓到一定程度，那你就去活动报酬这边把该换的东西换出来，哎、欸，那你把这个好已经被我换掉了，你就把这些翼下里啊，对不起，不是翼下里装那个纯洁的原石换出来，你就会发现你的队伍整个打起来顺很多。基本上遇到这种有倍率里装的活动，基本上一定是优先把这些里装换出来，你才会打得顺。对，所以大家也不要担心，好不好？那随着点数越来越多，你竟然还会拿到更多的阿尔托利亚之星。那阿尔托利亚之星拿多了，你的队伍攻击力又会更高，又会更高之后，你整个沙农起来就会变得更顺。OK， 好，所以我觉得大家也不用那么悲观啊。那对于这次的活动，反正现在大家礼装拿到了，那攻击倍率起来了。现在队伍，我相信大部分人应该是两张阿尔托利亚或一张阿尔托利亚之星。那至少你的主攻手都是 250%、300% 的威力起跳，应该有在练的人都不是什么问题。那我也知道每次活动都会有很多新人进来啦。对，那如果真的你很新，你队伍的练度真的趋近于零的话，那就参照我的影片，能打多少算多少，那就尽量自己加油好不好？对，因为毕竟 FGO 说实话，它不是一个对于新手非常非常友善的游戏。那其实应该说，大部分的手游新活动也不太可能对新手多友善啊，总是要花一点时间去适应啦，对不对？因为你想嘛，如果今天你碰 FGO， 你刚进来，哎，你发现你就可以吊打活动的九成关卡，那老玩家也会觉得不公平嘛，对不对？他一定会心想说，哎，你怎么一进来就可以做得这么好？没道理啊，我都吃种火练技能练半天，对不对？你怎么可以跟我一样强？我觉得这是一个人的天性啦，对，不是说那些人，就是说人们喜欢白老卖老，可是毕竟这是游戏设计上的概念，他一定要给就是玩的比较久的玩家跟新进来的玩家一些区别。那通常这些区别就会体现在你刷关的速度、农关的速度跟你的稳定度上面。所以很多如果玩你是这一次可能本能你是可能这一次这个叫什么 Saber Wars 才进来的玩家，那我觉得也不用太难过，对，也不用太难过，好不好？就慢慢来，慢慢你就会追上大家的进度，你也会开始打的就会变顺了，不要担心 ，OK？啊，这点 DA 可以给你保证啊，就是说你有认真玩的话，好不好 ？OK， 然后再来稍微讲一点，就是很多观众也问到我说，DA 啊，这个活动到底浓不浓啊？我自然回题打不打得完啊？吃苹果要吃多少苹果？我必须要说，像这个东西，因为牵扯到你狱主 Master 的等级，等级不同，你的 AP 数量就会不同。那我也没办法给你保证说你可以回多少。然后再来就是因为你刷关的效率不一样嘛，有的人加成多，有的人加成少，有的人可能今天五张五星礼装，有的人一张都没有，那你速度可能一场就会差个二三十个、三四十个，当然也不一样。好，那我要讲的是，基本上 FGO 这个游戏，我会觉得它不浓，因为我的比较对象通常是 GBF， 好不好？在我眼中啦，好啦，不是说我抖 M 还是怎么样，我只是说在对我而言，我会觉得浓的游戏叫做 GBF。好，我知道 GBF 已经是顶级浓的游戏了，但是我会觉得说 GBF 那个程度叫做浓，所以我会觉得 FGO 坦白讲，我会觉得还好。那每一次呢，其实我就要讲 FGO 活动蛮精算的，它精算的点在于说，大致上你靠自然回体可以拿完这个活动比较重要的东西，比如说像什么呢？像如果今天有活动角，它通常你在自然回体的情况之下，你可以拿完活动角的角色，可以拿完活动角需要的灵机素材，以及一些那就是稍微零零杂杂的一些东西。那如果你要换完换空，或者是像这次的点数200万打好打满啊，通常一定都是还要吃苹果的，这是一定要吃苹果的。好，我要先讲这件事情。是几乎一定会发生的，所以我是希望啦，当我讲说不浓的时候，我因为我怕有的人会误解说我的意思是说，哦，你都不用吃任何苹果就自然回体可以打完，其实没有，还是要吃，这个多少还是要吃一点，只是吃多吃寡，吃多吃少的问题。那真正浓的就像之前的圣诞节，我会建议你们苹果全部砸下去，那个才叫浓活动。那一般的情况之下，就是你要换完
足够的这个活动的重点是没有问题，但是如果你要再往下换光换宝换好换满，真的你就是还是要花时间跟花一点苹果下去。OK， 这个是我比较希望在刚好在这次影片里面要澄清的一个概念。对，因为我发现有不少观众就是觉得说不浓的情况之下，就是你根本不需要自然回体，可以轻松打完，其实没有。OK。好，这一点只是稍微跟大家解释一下，就是解释一下我对于这个浓的定义，因为每个人都是不一样嘛，好不好？好，接下来呢也是一样，很多观众在问的说点数啊到底够不够啊？他说爹，你到底有没有在浓？你说你都没在浓啊，你就38万点了，你搞阿骗？对不起，我这点跟大家讲一下，我要讲一下，就是因为我的键值很多啦，所以事实上我在打点数，我用的是。我用的是我忘记哪一队了啊，这一队，然后再加一支四星还五星剑，对对对。那基本上我必须要讲，我的点数加成是比较多，所以我的点数也会比较多。嘿，那我确实没有刻意在打超时攻击，因为其实我打起来也没有那么稳。虽然我影片说可以过，但是我没有特别花时间去打啦，对。所以我大概现在是38万点。好，那你一定有讲说啊，爹，那你这样讲跟没讲一样，我怎么知道我点数到底够不够？好，各位来。我现在给你们看一个东西，来，各位请看。今天啊，应该说昨天晚上的应该的关卡是宇宙生物来袭6，好，所以6结束了。那我们现在开始从7开始，7到13啊，这次的宇宙生物来袭总共有13关，7到13关合起来，你总共可以拿到的原生点数叫做279500。当然这个是建立在你第13关打得过的情况之下，因为第13关有10万点，那我建议你不管怎么样都想把它打过，好不好？吃令咒吃石也把它打过，甚至是300万的黑煞。 OK， 好，那如果呢我们现在假设一个普通队伍的加成， OK， 那就是你有一只莉莉，好不好？然后我们选一个 X Mi X 的大腿，或者是选一只莉莉大腿，那这两只是 50%， OK。 那么假设你队伍有一张四星金卡剑指，或者是五星金卡，那我们先不挑那个尼禄或者是黑煞这种比较高的，他们是多少？30还40啊？随便啦，我们就挑一只随便的五星或者是四星金卡，好，应该不会太过分吧？好，一只就好，20%。那再配上3只的三星剑，10%，这样呢，你的加成是150%。那150%呢？你打完7到13个宇宙生物来袭，你总共可以拿到698750点，那也就是简单讲就是70万点。换句话来讲，如果你在现在这个时间点，你看到我这个影片的现在这个时间点，你已经有了30万的活动点数，那你又有这种还算可以的加成，你就至少不用担心打满100万点的问题。OK， 100万点就不用担心。那因为你接下来还有这个活动还有几天，还有7、9，还有差不多快10天的时间，那你势必打其他的关卡一定也会有点数嘛。那我记得银河级大概加成多可能在10000点上下，那少一点大概在7000-8000点，那超时空级大概差不多8000-9000到15000-16000，对，根据队伍加成而定。所以是让你那边只要再打个3、4、4、50场，那50-60场大概也可以到140-150万点。嘿，那我只是要说，如果你们现在在担心点数的人，你可以参考我现在给你们这个数字。那反正你就记得原始点数现在差不多就是28万，那你就根据你的队伍加成乘下去，你就知道你接下来7到13打完之后，你还会剩，你还可以拿到多少点数，你就可以自己去推算一下你还需要补多少的关卡。OK， 那至于你们有人会问我说，到底后面那100万点有没有必要打完？我觉得看情况啦，因为200万点是传承结晶嘛，那看你需不需要，那大致上是建议你拿啦，可是如果真的太辛苦就算了。那另外一个好处是打到200万点你还可以拿到9颗心脏，不过这次银河级的心脏掉率其实不算太差，所以我会建议还好，就也不是那么需要。而且如果你们真的很缺心脏的话，之后会有两个活动，一个叫情人节，一个人叫宴座，就是黑针登场 的那个活动，特别是宴座的心脏掉落非常的好，所以你们可以准备等到那两个活动再好好的浓他个翻天覆地的心脏。那这次虽然还 OK， 我觉得这次你就浓你需要的量就好，对，不需要去特别砸苹果或是砸石头下去吃这样子。 OK， 好，那基本上这边我讲的就是点数的问题，那希望有回答到多数玩家的疑惑。好，那接下来呢，因为也有一些观众就是有在问我说，希望像最近陆版来讲，是不是出了比哩哔哩服不是出了泳装活动吗？
那就有个观众说，可不可以做一下关于泳装这个活动它开拓地的一些攻略？那那也有日版玩家问我说，就是说能不能做，比如像复刻万圣2016，他实在是看不懂。好，我要讲啦，概念上来讲，我是很乐意做，但是现实上来讲，我没有时间做。好不好？那我会觉得说，如果你们真的是，比如说今天对哔哩哔哩服的泳装的开拓的有问题，或是对日版，比如说万圣复刻有问题的人。那麻烦我建议用 email， 其实 ask FN 的话，我觉得也可以啦。只是那我会建议，比如说你们该可以在那边看到的 email， 或者是在 YouTube 里面啊留言。那我也希，但我希望的是说，如果相对于来台版来说，陆版、日版的问题，我希望可以你们如果有问题可以问，但是我会希望问题比较。就是用英文讲，我不知道绕英文啦，就是 specific 的意思，就是比较精确一点。对，就是我希望的问题就不是说一丢一句说，爹啊，比利比服泳装怎么打啊？你这样一句，你要我怎么写给你，对不对？你这样一句，你要我留个，你看我们一个活动也差不多要10分钟才能讲完，难道你期望我在可能一两百字内打给你吗？不可能嘛，对不对？那但如果所以这种问题哈，我其实就比较不会去回，或者可能丢一张图给你，你自己看，好吧？那如果你们问的是比较精，比如说我开拓地的某个地方没有某个加成角色，请问我要怎么办？或者是说那这个地方用什么角色比较好弄？其实 NGA 来讲，大部分的我相信泳装都帮你整理好了，但我也明白 B 服这一次的泳装活动。是比较复杂，因为当时日版都搞死人了。对，那如果你们真的这些就是关于陆版、日版的复刻或者是 B 服的一些活动，那好不好？那我的这边的处理方式是，未来啊、我要说未来会不会做相关的影片，我不知道，也许会，也许不会。那现阶段来讲，我只能说你们有问题就透过 email 或者透过 FB 的私讯也可以，或者是透过 YouTube 的留言功能也可以。那你们可以提出你们的问题。那如果我觉得这个问题是不是那种就是很太过伸手牌的问题，不是那种随便丢一句怎么打这种的事情，那我会尽量的回答你们。OK， 好不好？就是这个有关于陆版、日版活动的一些相关事情。嗯，好，那大概前半部分就差不多是这样子了。那因为我看回答问题积的还蛮多的，那我今天可能会稍微。多花一点时间在回答问题上，我看能不能多消耗一点部分。对对对，好不好？那上礼拜呢，在回答问题，其实，我有一些东西也不小心讲错了啦。你也有很多谢谢很多观众的指正，跟就是讲到蓝傻的部分。其实我当时就有觉得，我记得蓝傻最后他是活着回去，我也觉得哪里怪怪。可是我当时不知道为什么就举了这个例子。对，就是上次关于那个蓝傻的部分，蓝傻是比较特别，就是我在讲英灵殿的那个拷贝跟来参加圣杯战争的事情。对，那蓝傻是比较特别，除了蓝傻之外，其他是用英灵殿的概念，没错。OK， 好，那我们就开始来本周啊的一些回答问题来看一下吧。好，那我们接续上一次，好，上一次的部分，好，接下来这位观众他写了绕绕长的一段。好，那我简单阐述一下这个观众问题，好，他要说的是，爹，我问你啊，真的啊，在这个 Fate 系列到底有什么毛用？啊，在 FA 里面啊，就是帮 Boy 挡了宝具，然后哔哩巴拉，就好像觉得，如果今天我是马尔大来撸撸了，早就把那些把天朝打成弱智了啊。在 Xtella 里面又一堆人也打不过 ，FGO 里面好像也实在不怎么样啊。他就觉得真的除了当老婆还可以干嘛啊？好啦，应该这样讲啦，真的依照原始设定的 Ruler 真的。他本来就是一个算是裁判的概念，对，他算是裁判，应该说如果没有影响圣杯战争的那种不公的事情，他不能出手。那当然依照原本的强度来讲，真的光是有可以对别人使用的令咒来说就已经够猛了。那当然啦，依照剧情需求，你会觉得这个当然就是用那种上帝视角来看，你会觉得真的很多时候说真的，他只要令咒下一下，一堆事情早就解决了，只是他与裁判立场来讲，他也不能，可能也不能这样做。那在 Xtella 里面的话，没有办法。你说实话，毕竟金闪闪本来就是
蘑菇那边钦定最强的从者了。那大王是外星人，打不赢就好，我是觉得，当然啦，我觉得你如果从这边角度来看，会觉得真的感觉就有点废废的。不过，我是觉得他很多时候算是那种剧情被害角色，就是你不能让他发挥原本的实力，你让他发挥原本的实力，就大家都不用玩了。所以像是第一章的奥尔良里面也会刻意说让他不行，不能帮那个齐格飞去解除那个诅咒，那就是还要去找圣乔治。我记得第一章剧情应该是这样吧，对不对？就是他是弱化，真的直接告诉你说他是弱化的情况，没有办法发挥原本的能力。对，就是这种概念啦，所以我觉得不用太在意，好不好？有时候总是要平衡一下，那对不对？就好像我想想看，我刚刚要想什么例子？就好像你看很多漫画嘛，你都会觉得像《神剑闯江湖》，对不对？你就会觉得妈剑心到底有个毛用？那打一个已经被火烧的半死的志志雄还打不赢，如果今天换了比谷青史郎，早就一刀把志志雄跟后面的石本刀砍成肉泥了，对不对？就这种感觉啦，对不对？所以大概好。好，接下来有人问说赝品活动会在什么时候啊？虽然赝品活动，好，你的问题还不错啦。虽然我知道你是不是想问黑针什么时候出现，我觉得黑针什么时候想要出现，这个是我目前最不想回答的问题，前三名其中一个。好，不过你很拐弯抹角问了个赝品活动，就算我认输了，我回答你好了，大概在十二月中左右，十二月初到十二月中。好，再来。那枪法剑的龙娘，我最喜欢哪个？你干脆问那个阿基米的最喜欢哪一个好了。好啦，龙娘哦，我觉得龙娘真的超可爱耶。枪法剑，我喜欢剑龙娘。对对对，绝对不是因为什么比基尼铠甲，绝对不是。你们知道我的为人，我绝对不会因为比基尼铠甲穿的最少就特别喜欢他啊。就我觉得剑龙娘很比较可爱，因为他招式很可爱，还有那个康巴特大 B， 然后还有那个。大魔界村那个丢标枪那个动作，我觉得超可爱。剑龙娘很可爱，对，我很期待今年还有新龙娘。等到阿基米德时装的时候，我一定要把龙娘跟阿基米德放在一对里面。好，那接下来下一位观众问的是他的自选四星啊，不过很抱歉，这个问题基本上已经过了，所以不好意思，我就先算跳掉了，好不好？好。那接下来好，有人问了，他问说涂满一张五星要多少种火？好，我记得啦。OK， 我用我的记忆来说，我记得涂满一张五星要同值种火，就是或者是那个四星通用种火，就大家都可以吃的那种。我印象是375张，如果我没记错的话，我有印象是这个数字，我不确定哦。但是就算不对，大概也差不了多远，是375张。那你乘上 1.2 倍 ,375 乘 1.2, 随便啦 ,400 多啦。所以如果是不同值的种火的话，大概400多张。对。所以375张 ,OK, 同值种火。好，再来剑两仪和架王哪个比较推荐哦？当然以强度来说是架王啊。因为剑的两仪是它是全体宝具，就第一个，其实因为剑的全体宝具太多了，这个就第一个比较没有那么需要。那再来就是剑两仪，它的宝具特性是即死，你也知道嘛，我每次都讲嘛，即死这种东西嘛，什么全体炮击这种东西嘛，什么中毒这种东西啊，都是在敌人拿来用，都强得跟飞天一样，在我方就真的很微妙。我相信你们这一次在那个 Cyberwars 也体验到了，在超时空集里面，那个女主角 Z 的那个叫什么炮击 EX 是多么可怕的东西，可是放在我方就真的是很微妙的技能啊，所以，你就知道即使这种东西在敌方真的很可怕，在我方就打打小兵可以啦。那可是问题就来了，基本上小兵也不是那么需要即使，虽然空境活动有一个地方是蛮需要他的即使啦，就会比较方便。但我讲的是大多数情况之下，这种小兵，通常的情况会变成说。你可以急死的，你本来就打得死了，那你不能急死，那你打不死的，通常也急死不到哪里去。那架王的好处是他可以无缝直接进蓝卡队当个打手或是当个辅助手，那再来他保解之后的威力也相当不错，所以整体上来讲我会推荐架王，而且他又是单体剑，这游戏单体剑日本到目前为止就三支，而且全部都是限定五星的啦。对啊，再来啊！他说我有孔明、大功都练满了，大功的技能也练满了，孔明技能也练到四级，可以被队友遇到前做蓝卡吗？啊，可以了啦，可以了啦，大功练满。不过你居然是先练大功后练孔明哦，
哦，没有讲错，看错了，你是等级练嘛？可以啦，你就加减用啦，我觉得 OK 啊。虽然蓝应该说蓝卡队的技能等级越高会越顺，但是不代表你没练满就不能用。嘿 ，OK， 好不好？那介绍 Saber X 哦，这个其实是上上周的问题，所以已经结束了。OK， 好，黑枪傻，有人说他抽到黑枪傻，黑枪傻的特性哦。哦，黑枪傻的特性就是全体 AOE 红宝具。那打完之后呢，他的二技配一技可以再做自己的暴击，伤害又很高。那为什么人家说黑枪傻是所谓的有两个宝具的人？就是说他的全体宝具是一个，那他配合他的一技，对吗？哎，我想一下，二技，对不起，二技镜头，对，最后的那个叫什么罪果的镜头吗？还是有点忘记那个字了。就是二技跟魔放这两套，那跟一技好像是卡利斯玛，可以就是可以打出漂亮的暴击伤害，那暴击伤害非常的痛，嘿，就是这样子。好，再来 Saber Wars 的呆毛点数角色加成是 100% 还是越高越好？当然越高越好啊。哎、欸，我应该说，我不知道为什么很多人都说呆毛加成是有 100% 上限，没有啊。这个游戏在这些点数上面不会有上限啊，他当然会希望你抽越多越好。如果 100% 的话，每个人退伍放个莉莉跟放着 X 就结束啦、啊。没有啦，越多越好啦，越多越好，好不好？越多越好。OK， 哦，那有人就问了、啊，他说黑枪傻技能当宝具，全套增伤可以打出100,000以上的暴击伤害，技能一般不是放在放宝具的时候，这就是我刚讲的啦。它可以保具倾斜比较少的小怪，因为它保具伤害也 OK。那如果你需要做爆发的时候，你就是用二技配三技，那吸星暴打一波，就是这样的概念、啊、那你技能还是可以跟保具叠在一起啊，你可以保具 AOE 放完，那你可以串保具 BB 两张 B 卡，那你这样一样，后面两张是当单体打，这样就是这样的一个想法了，对。技能本来就不需一定要放在宝具上使用，这个是要看啦，你要看你当时敌人，比如说剩几只，你是不是要把他打死，还是你要留他的血量，那还是你要做单独的一只做输出，这个都是因地制宜的。OK， 好，蒙娜丽莎礼装剩余的时间过了就不能换吗？哎、欸，过了之后大概我记得是9个月吧，是不是？我记得它是4张嘛，9个月内不能换，9个月后。他会用所谓的金方商店开启让你换，好不好？那我那些其他我不讲，反正我结论上来讲就是，你现在这3个月嘛，我看还剩多少？你还剩67天，67天过了之后，接下来会有九个月的时间，是9个月吧？我应该没记错，是9个月不能换。那9个月过完之后，你又可以换了 ，OK？再来，为什么安徒生的宝具会 miss？ 他的宝具本来就会 miss 啊。应该说安徒生的宝具性能很强，所以如果不会 miss 就太猛了。那简单讲是他本来就会 miss， 没有为什么，是他本来就会。OK， 好。那他说金石圣乔治，他队伍是金石圣乔治学妹逼书，这样队伍可以吗？可以啊，我就跟你们说，其实目前台版一直到第6章之前，你的队伍就是一只狂之加上一个坦加上一个学妹或加上一个孔明，就可以处理90%的关卡了。嘿，那好友的话，当然通常来讲，孔明是比较泛用的选择啦。大多数时候，其实孔明就可以帮你搞定大概80-90%的问题了。嘿，然后下一位他问，好啦，他虽然这个也是问自选四星的问题，不过。他只是说他在考虑要不要海莲娜，就是小金星妈妈还是剑兰斯。那后来他抽到梅林就不用选海莲娜，基本上是因为海莲娜大家需要的是他补20MP 的那个技能，那你有梅林其实就不太需要了。哎，台版最多有几个圣杯跟怎么拿？哦，圣杯哦，我不知道有几个啦，我没有算。那基本上圣杯怎么拿？通常你主线通关的每一章节会给你一个，那活动过关通常还会再给你一个，就是活动的主线过关还会有一个。嘿，就是这样子。伊丽莎白的毅力技能升级有差吗？有。来，我给你们看一下伊丽莎白的技能差在哪里。虽然我不会去升她的技能。对。啊，对不起，我伊丽莎白没有开出3技，拍谁？我好，我换另外一个人好了。伊丽莎白的，好，你看哈。像比如说他后面有写一个等级，对不对？那就代表说他的这个毅力通常会影响到你的那个复活后的血量。
嘿，会影响到你复活后的血量。但是通常绝大多数来说，因为你复活回复的血量也没有多少，通常可能还是被打一两下就会死，所以一般来讲，毅力技能不会刻意去升。那除了像后来日版的哈桑王，他的毅力是可以回复的血量多很多，大家才会去算，才会比较容易去升级。不然一般来讲，毅力类的技能就是优先度就不会那么高。嘿，好，蒙娜丽莎礼装放在后排也会生效吗？会啊。梅林为什么叫鸡巴人？这个基本上跟那个什么，那个叫什么？那部叫什么啊？那个叫什么？东篱剑什么路的那个，我现在突然想不起他的名字，跟林雪鸦有关，这个你可以去研究一下。对，日服几时复刻黑针？你去问岩川。嗯，啊，你看过很多日版的影片 ，B 书都是拿大刀啊。练满100级以后会变吗？嗯，因为日版有改模组啦，日版的 B 书有改过模组。但是其实坦白讲，日版我很少在用 B 书，所以我知道日版的 B 书的模组改的是变得比较瘦，那武器有没有改我就不知道了。所以他有期有改吗？还是你说的是这个第二阶段的刀？你看三阶段是符，二阶段跟一阶段都是刀啊，所以我不确定你说是二阶段还是 B 符，日符后来有改成刀，这我就不知道了，因为我就跟你讲很少在用，嘿。啊，抱歉跟抱歉哥跟莉莉谁比较好用哦？嗯啊，你要论前瞻性的话，我觉得基本上还是抱歉哥吧，因为莉莉的白值就真的很糟。虽然不是说不能用，但是他就会比较偏向于说，哎，将来如果你有拿到更好用的光炮，一定是马上会取代掉他的那种等级。那至少抱歉哥在有一些有龙的队伍的上机会来说，能发挥的地方还是不少啦，好不好 ？OK。好，哦，他是有人说他上次的问题没讲清楚，他是说四个释放宝具过程中会变身的英灵，我最喜欢谁？月神、化身博士、泳装皇后跟伊利亚。这四位吗？泳装皇后吧，我还蛮喜欢那个泳装玛丽的，我觉得还蛮可爱的，而且还是打排球。嘿 ，OK， 好，有人帮我解释了一下，就是上次我们提到的星眼针跟星眼尾，因为上次不是有人问我说啊，星眼就是有什么不同吗？针跟尾？那我记得我那时候讲的是说针是靠练出来的嘛，然后尾是天生的。好，我们来看一下这位观众的回答，他说星眼尾以直觉第六感回避危险，然后 Amy 的星眼针啊，从修行锻炼中培养出的洞察力。能在劣势中冷静地把握自身状况与敌人能力，找出活路的战斗理论啊。OK， 好啦，基本上就是跟我半斤不相上下了，跟我这样子讲大家差不多嘛，对不对？就是一个是靠天生的啊，那一个就是靠练出来的啊。OK， 好，再来，故事池限定的角色在活动池之类的抽不到吗？嗯，这个答案是也是不是？那。是的情况下，就是说，对，在一般的活动时，比如说像这次的 Saber Wars 这种星战的，应该不讲星战，对不起 ，Saber Wars， 我捏他了，不是星战，等一下迪士尼来挤我怎么办？啊，这是 Saber Wars 这种活动里面，那通常你会抽不到所谓的故事限定角色，但是像尼禄，他就是故事限定角色，如果他特别拿出来 pick up， 就抽得到。那如果是没有特别拿出来 pick up， 你可以看就是会抽不到那一些角色，对 ，OK， 好，那这种东西只能去剧情模式抽。那还有一种情况是，有一种所谓的直接池，就是比如说这个池里面全部都是剑，全部都是枪，这个以后会开。那这一类的池子里面就抽得到，它就会让你抽得到，嘿。比如说，如果今天出个全部是剑的卡池里面，那这个池里面通常你就可以抽得到黑煞跟尼禄。哎，好，接下来，隐从者是否有分公母，吃不吃特工？我记得有，我记得隐从者是比照原从者办理，但是我不敢跟你保证是不是。如果有人知道，麻烦留言回答一下。我记得隐从者。是比照原从者的数据去算的，嘿。那学妹宝具会不会保五？你问我，我觉得到他倒闭的那一天会吧。
干好唱衰哦。好啦，应该说我觉得会啦，他总是要给学妹一个升级的机会啦。我觉得到他官服前一天应该是会啦。OK， 好啊，有人说他觉得小黑跟爱迪生的木剑都不错啊，不过这两支台版都还没有出啦。那有兴趣以后大家可以看看。对。我什么时候会从凯撒毕业变成兰斯洛特？干，你现在是瞧不起凯撒喽？凯撒错了吗？错了吗？错了吗？唯一三星单体剑，你还有什么不满？还是绿宝具看起来跟冲田有87%像 ？OK， 好，然后再来有人问了，到底为什么有的狂战士能说话，有的狂战士不能？好，这个问题很好，这个问题可以分成两个层面上来解释。首先是第一个层面。狂化等级比较低的可以讲话，比如说像是金石，我记得他的狂化等级是一还是 D 加的样子，反正就很低，在 C 以下。那我记得好像最早有设定，我先讲啦，因为 Fate 的设定真的很大，我都不敢保证我记得清楚，好像是有说狂化 C 以下可以讲话，那或者是像说贝奥武夫的那种狂化等级，就是。那还有像土方岁三，我记得金石一啦，那像土方岁三好像是 D， 那这种狂化等级比较低的可以讲话。那当然，你说你一定会跟我说啊，干，那原赖光狂化 EX 不但可以讲话，还可以喊妈妈，还可以叫他妈妈，你说这个算话吗？嗯，对不对？那赖光的讲法是说他的 EX 是在他病娇的个性上，好不好？那这个来讲，就以设定上来说，是狂化如果等级比较低的话，是还有思考能力的。那第二个解释方法就是，我问你嘛，如果今天这个游戏里面每一只狂战士，你就想嘛，土方岁三冲田登场，然后土方岁三原赖光青姬，然后玉藻喵，每一个出场都会喵，这游戏还能玩嘛？是不是？对不对？当然这是很商业手段的讲法，可是讲白一点就是，如果今天每一只狂战士出来就是哼哈呼嘿啊，拿啊不，他们不会拿双截棍，就是哼哼哈嘿，这大家还会想抽吗？对不对？所以那就商业考量上来讲，他当然是要想办法让狂战士用不同的角度去诠释。你看嘛，早期的吕布啊，那个逼书，然后。还有像什么大流士啦，那还有像斯巴达克斯是会讲话啦，大流士都是哼哼哈嘿的那一组。对，那你看新的那个狂战士，每一个都会讲话，然后每一个智能都高到不行。对，那这当然就是说讲白一点，就是这是为了游戏性来讲嘛。OK， 好，再来啊、那哎，我有人问枪法剑的龙娘，我刚回答过了啦。好，上次不是没看到，是因为还没有回答到。OK， 好。请问我要一直存石头抽黑针，还是中间要抽？那看你啊，你要氪金就无所谓啊，你不氪金就自己挑吧。我是觉得你们问我说要不要抽什么，要不要抽什么，真的，我觉得没有什么意义啦，因为要不要抽是决定在你啊。我跟你讲了不抽，你还是可以抽啊，对不对？那强度的话，其实一查现在都大部分的强度都摆在那边了啦，你也很容易知道说到底哪个强哪个弱，嘿。那我是觉得说，就要不要抽，真的，大家你们自己看影案评估一下就知道了。嘿，马修的宝具什么时候会升？第六章啊，第六章就会升了。对，之后你就可以看到宝三的马修。No worry, don't worry。月神和红 A 比较建议先练谁？欸，大体上来讲，一个是单体宝具，一个是全体宝具。那我当然会建议你都练，红 A 就当全体宝具用，那月神当单体宝具用。那如果硬要讲，你要先练一个，就先练月神吧。基本上这个游戏大多数的情况是有高星练高星为主，因为练高星比较不容易被取代。通常比如说尤其特别是你去练一些二三星的火力值，那很容易你抽到高星之后他们就会被盖过去了。 OK， 好，他说只有孔明这一支五星，结果福袋一支十一分之一的几率还是保二了。然后听我说五星里面最不需要升宝具的就是孔明，让你听了好难过。好啦，不要难过，我知道你很难过，我知道你真的很难过，可是这是事实，那就认了吧，好不好？哥，你就认了吧，认了，行吧？可以说说孔明保二的优点，安慰你一下吗？可以啊，你摆，对不起啊，就是你。你摆在那个支援栏的时候，人家会说：“哇，孔明宝二耶，好酷哦！”这样有安慰到你吗？好，对不起，我觉得没有。
好啦，硬要讲孔明宝二有提高降防的效果，你打人会痛一点。嗯，大概就这样。好啦，还有一个好处啦。好啦，对不起，我认真讲，宝二还有一个好处就是，如果你遇到会扣 NP 的敌人，就比较不用怕。对，你比如要孔明，因为像孔明这种蓝卡为主的法师，常常 NP 是会超过，就是比较容易累积。那他假设120、130的时候，比如遇到敌人刚好扣个10或20，你比较不用怕放不出宝具，这也是很多人抽宝二的一个好处。对，因为后面很多敌人会扣你的 NP， 那就很容易翻车，就是本来我这回合像白针，比如说 NP 满了要放无敌啊，一被扣放不出来啊，灭团，就类似这样的情况。好，特斯拉好用吗？和月神比，建议先练哪一个？全体宝具会比红 A 和特斯拉以全体宝具来讲，除非你像红信长，如果打特定的神性加骑乘，当然是它的伤害会比较高。那但是普遍的情况之来讲，特斯拉可以打天地特攻。对，那我觉得人类神话雷电降临来讲，还是会比目前来讲还是会比红 A 跟信长好用。是的，而且还可以自充 NP， 方便。哦，好来啊，有人讲到那个海克力斯的十二试炼的，对，好来，就是也是我上次讲的啊，有人做了补充，那我们就念一下吧。他说十二试炼的第二件就是杀死九头龙啊，真的、哦，其实我还不知道哎，其实我都忘记十二试炼到底什么十二试，都是哪十二个试炼了，好。哦，不用不用，我怕等一下我讲完，等一下又有观众会在帮我解释十二个试炼，没关系，我会去 Google， 谢谢。哦，不用，我有时候就辛苦你们打那么多字啊，也很谢谢大家，就是会帮我们补充一些可能我讲错或是我没有讲完整的资讯。对，好，那我们讲一下，他是说，每当海克力士就是逼叔用剑啊，也有一说是镰刀砍掉九头龙的一个头的时候，新的两颗又重新生了出来，所以。传说逼叔一口气把所有的头同时杀死，就是射杀百头的由来啊！所以如果他是用 Saber 的身份召唤出来，逼叔就可以再现这豪迈又精巧的剑法哦。所以简单来讲，就是练九头龙闪就对了嘛啊！那射杀百头是有实体的弓箭，攻击的本质为快速的九连击啊。海克公司就拿不拿宝具弓箭，也可以用这个模仿出这个宝具的招式，就是射杀百头。啊，那在 Heaven's Field 路线里面，侍郎复制他的斧剑，那考贝拉就是剑术的射杀百头，那也可以依照敌人的状况或对手啊，比如说就是改成各种不同的形态。对，如果对上幻想种，拿弓好像就会射出九发追踪的镭射，龙形的追踪镭射，干好帅哦，听起来真的超帅。对，那好啦，就是射杀百头，可是我总觉得还是跟九头龙山很像，是我的错觉吗？嗯，好。哈，狂澜的宝具有异曲同工之妙。OK， 好，那他说，目前以低薪砂值来说，谁比较好用？听说哈桑比金科和大姐好用。嗯，哈桑算比较好用的，大姐其实不会太差，可是大姐的问题在她宝具没有伤害，然后她的宝具又是那个，又是我每次跟你们讲，就是用在敌人身上很有用的男性即使用在我方跟狗屁一样的东西啊。大姐唯一问题就是那个宝具啦。那金科跟哈桑来讲，哈桑会好用，这是一部分是因为我说过低星来讲，低星你要拼伤害是不够的。那哈桑主要是他有那个类似史币的多回合回避，很方便，所以一般来讲说哈桑会比较好用，这是对的。那只是说，而且因为沙池比较缺少低星人才啦，这也是另外一个问题。好，他说阿雪版的海莲娜妈妈的变身不是 EX 吗？是啊，怎么啦？好啦，其实这应该是讲到我上礼拜讲的一个问题，可是我忘记我讲什么了。对，可能是不是我把宝具讲成变身了？好吧，那我要讲的应该是 EX 是变身。对，他的宝具就叫出那台车轮，对啊，就叫 UFO 啊。大卫能不能当做公职主力养？大卫哦，其实可以啦，我觉得 OK。应该说这游戏其实没有什么。而且大卫也算蛮好用的啊，大卫也有那个那种全体回避嘛，我记得，对啊，可以当公子，可以。其实三星宫普遍都很不错啦，跟梅林相信如何、哦？我觉得我要先跟你讲啊，梅林没有救不了的人啊，梅林没有救不了的人，你不要以就是说梅林除了红卡队之外，其实蓝卡、绿卡他一样能帮。这个世界上没有人救，没有梅林救不起来的人啊。如果有，再放一只梅林啊 ，OK 啊，大姐表示我也是红宝具，你说呢？
那日版下来每年相扑会出一个新年旧年 OK， 那他这个问的问题就是说，欸，好啦，这个观众问的是说，比如说像是去年是复刻2015跟2016的万圣节活动，那今年会怎么样呢？好，其实因为目前日版的圣诞万圣活动已经复刻了，那结论也告诉你了，他只会复刻一次。简单来讲就是2016年会复刻2015年的活动，那2017年只会复刻2016年，他不会复刻两次，他只会复刻一次而已。因为不然的话，说真的，光是这些活动塞一塞就饱了，就满了。对，就目前来看是这样子。那至于像比如说万圣龙娘竖版的法师的万圣龙娘到底还会不会给你，我个人是觉得依照岩川的尿性会把它放到金方商店过一阵子，我觉得可能会这样子。 OK， 好，无课可拿到的石头有多少，这我真不知道，欸，你有记得有东西可以算啦，你可以去算算看。对，这我就真不知道了。考虑到日版的技能红 A 跟阿塔兰塔哪一支比较实用，看你讲的实用是哪一种，啊，如果是战斗上的实用当然是红 A， 那如果是我是说打山猪的实用啊，阿塔不是个猎人吗，啊，那就是阿塔比较实用了。对，如果你今天是要一起去山上打山猪，那可能就选阿塔会比较好一点，哦，好啦，红 A 啦 OK， 好，杰克冲田，那礼装带虚数环比较好，还是涂满的圣夜之焰虚数环？杰克跟冲田，我觉得基本上都是虚数环。有师匠和黑枪，师匠是不是要等老师与我这类的礼装才能当个称职的暴击打手？黑枪可以打暴击吗？光暴平 A 漂流 ？OK， 好啦，师匠其实不用，只是问题是师匠的吉星不是 100% 发动。你也知道魔镜的智障，欸，不对，魔镜的智慧这个东西，它不是100%发动那个吉星跟那个的部分就很微妙。那当然，师匠是说有吉星礼装之后会更好，可是你也不一定要等老师与我啊。现在已经有了封印指定啊，这张啊，你如果真的想要让他吉星比较高，想要让师匠吉星在他身上要打暴击的话，你直接用这张就好了。跑哪里去了？这张啊，你直用这张，反正这张也是提高吉星度的啊，就你就用这张封印指定就好了，你不见得一定要等老师与我啊，就可以当个暴击打手啦。那黑枪现在就可以打暴击啦，因为黑枪的二技可以产星也可以吸星，然后加暴击伤害。对，那只是说你说是要光炮还是平 A， 就看敌人来讲啊。通常如果敌人不强，光炮就够了。我觉得以现在大多数的难度来说，其实光炮轰下去就很够了啦。那当然，你说如果是像这次 Saber Wars 有那种特殊单体比较强的，还是要去做平 A， 这个就自己调整嘛。对，宝二特斯拉和宝二红 A 要练哪支？当然宝二特斯拉，说什么傻话呢？单加角色攻击力或全体攻击力会加宝具伤害吗？会。树尼托在宝一情况下练到何种程度才能进入速刷种火队伍？基本上我是觉得树尼托要速刷种火最好有。宝石翁或者是叫什么魔性菩萨这一张增加 OC， 增加他的那个叫什么即死率，还有一技，然后一技也尽量练满。对，基本上尼托在刷种火的时候靠的不是宝具等级的伤害，那他靠的是的即死。当然宝具等级提高也可以在即死 miss 的机会把敌人收掉，也会更好。只是说我通常就等级一我就让他进去了，等级一我就让他进去练，然后配上那个，我靠，我都讲话讲不出来，配上那个魔性菩萨来用，嘿，对。不过要讲的话，你真的要刷种火，你真的要快刷种火，我是觉得你就直接练血斧，就像我之前讲的一样，你就练个血斧，然后下来可以练个保罗，再练个青鸡，或是练个大流士，或者斯巴达克斯，这几只其实比较快啦。你纯刷种火的话，我主要是让尼托还可以顺便刷门关。Yeah. 五脏的一技血 hit 数变成两倍，威力大幅降低，降低多少 ？OK， 他我记得等级一的时候，他是威力变一半，所以基本上你变回两倍，成完之后跟原本一样。Hey.那随着等级提升会越来越高，那我记得最后好像是 1.4 倍，最后会变成伤害是原本的 1.4 倍，应该是吧，如果印象没错的话，还是 1.6， 我忘 1.4 还 1.6 的样子。对，那刚开始是降低一半。好，
凯撒 DA 你好，你才凯撒，你全家都凯撒。万华镜上面的人是谁？哦，那是宝石翁啊。对啊，宝石翁是哪一部作品？哎，我想不起来耶。宝石翁，哎，宝石翁是出现在哪一部里面？哎，我有点忘了。宝石翁是 HA 吗？不对吧？嗯，现在想不起来耶。好吧，这个可能就让大家再查一下好了，我来看一下好了。我顺便瞄一下，我有点忘记宝石翁出现在哪一部里面。还是不对，宝石翁是 Fate 的吗？欸，宝石翁好像不是 Fate 的耶。我记得他好像是还是月姬出来的，看一下，我查一下。我怎么突然一下记得宝石翁好像不是 Fate， 是月姬吧？看一下，哦，有了，世上仅有五人的魔法史，宝石翁万华镜。他只写是 Type Moon 系列耶，因为他居然有提到朱月的话，他有讲到死徒二十七组，那应该就是月姬咯。那这样看他应该是月姬出来的，是吧？好啦，这个有比较熟的人再麻烦补充一下。对，如果这个有对这个部分比较熟的，大家可以在留言或是在这个周报问题区可以再补充一下。对对对对，那我记得应该，那这样如果照他上面讲是月姬吧，还是就是 Type Moon 的世界观设定里面的。好，那什么时候会抽到小安？等那个空镜。不是，我在讲什么 FZ 啦 ，FZ Fate Zero， 嘿。宝石翁有五张要涂满吗？不要，宝石翁我建议六张或七张以上再开始涂，最好是七张啦。七张你涂满一张，还有两张可以用。那如果没有的话，就是六张的时候也可以涂，对，至少让手头有两张比较保险。嘿，蒙娜丽莎要凑多少的绿方？这个麻烦自己算一下好不好？这个太复杂了，要弄多少农瓜，你自己算一下，其实就可以知道了。OK， 有人说了 ，SL 大法改变的随机结果有哪些呢？他是说他用了一些红卡，然后改变暴击、改变顺序都没有暴击残量压。哎，是啊，没错啊，没有啊，我之前讲过啦 ，SL 之后你要放技能才能改变乱数，如果你只是单纯关掉游戏重开，不会改变这游戏的乱数，就是说你打下去原本是怎么样就是怎么样，你必须要使用一个技能，这样或者是预祝，反正随便放个技能都好，你去改变游戏里面的乱数参数，它才会去改变你的配星跟打出来的几率。对 ，OK， 可以吗？大致上是这样子，所以通常讲 SL 之后还会配合一个技能使用。好，再来，好，他说了，斯卡他的集 NP 除了 ABB 和 BBA 之外 ，NP 效果都不好啊，巴拉巴拉。好，结论他的问题是说 ，ABB 的部分 B 卡 hit 比 Q 卡高，但真的会输 AQQ 吗？会。ABB 我记得是 27 点，我忘记多少，我记得 ABB 施降的 ABB 打出来是 27.8 多 ，AQQ 打出来是 27.2 多。好，虽然基本上只差 0.6， 但是结论上来讲 ABB 比 AQQ 打的 NP 多，那如果有暴击的话 ABB 会更多，好不好？结论上 AQQ 就是不行啊，这是事实哦，这是算出来的哦。 ABB 的那个量就是比较多，对， ABB 的量就是比 AQQ 多，对，不要怀疑，信我啊。April Cry 法的圣杯战争有小圣杯吗？拍谁？因为我其实没有看 AP 的动画啦，我还没有看啦，所以我就不是很确定对这个问题啊。如果有人知道他在问什么，他说 FAP 的圣杯战争有小圣杯吗？这个问题我其实不是很确定他在问什么，有人知道的话可以回答一下吧。对啊，狗哥宝武练好练满还需要抽不解吗？
基本上我要讲了哈，狗哥虽然是个很棒的低星战神，但是那个主要是鉴于在于狗哥很鲁小。那当然，虽然他鲁小归鲁小，但是低星的问题就是白值还是比较低。那虽然宝哥宝五之后伤害还算过得去，可是你也知道跟师匠一比那种伤害，你还是很明显看得出来的差距。所以我会觉得不解，当然你有可能你都师匠卡十大爆死了，你怎么会觉得你不解就不会爆死呢？孩子，不对不对，孩子，我跟你说，你不要觉得上一次爆死你下一次就会不会爆死。你因为卡师匠卡十爆死而去抽不解，你有可能不解还是会爆死啊。所以我会建议说，除非你真的很想要啦，不然其实你狗哥保五练好练满，我觉得你就暂时让他撸小撸过去也 OK 啦。狗哥战力是真的还不错啦，对啊。宝具攻击力无视堆叠，爬方向对宝摆放位置，反正宝具就是不会跟摆放位置跟八数都没有影响就对了，是没有。嘿，再来。马尔大加白针加 C 弧形成一个很优良的回血魔 BOSS 的回熏，你对这样的 BOSS 队伍有种评价吗？如果你是觉得你每天手机电都很多是可以啦。好啦，这样讲啦，我要讲的是说魔队来讲当然通常很稳，那魔队有两个问题，第一个要打很久啦，我个人是不喜欢打那么久，赶快，哎呀，加上 FGO 绝大多数的关卡都是要重复去弄，我是觉得能越快打完越好啦，因为除非是一次性的高难度关卡，不然我觉得魔队就太浪费时间啦，不是说不好，只是以这个游戏的特性来讲，就是说真的就是比较浪费时间。再来魔队的另外一个问题是很容易，比如说像这一次像是迷力的炮击，你就会发现如果不小心中间有人被晕到或是怎么样，很容易你的一个整个无敌的循环或是防御的循环回血循环有可能被断，很有可能你就拉不回来，那你可能你今天已经浓了七八十回合，发现干被断，然后就跟 over， 你会更生气。如果你今天是一个速刷队，五回合打一打干挂了，好算了不起再一次嘛，对不对？所以我自己会比较不喜欢魔队是这个样子啊，特别是在需要重复的关卡。那当然，如果是高难度关卡一次过关那种，我觉得那没有问题，很好，很好啊。OK， 啊，十连抽在按下确定的时候，十张内容就决定了吗？是。所有跟你讲，所有的哈，不能说所有，就我认知到的 99.9% 的手游，在所有你的抽卡是按下去的瞬间，你确定的那一瞬间就决定了。嘿，台版除了猫公、杰克、师匠、冲田，还有什么推荐的绿卡队伍角色吗？没有，拜拜，没有了。台版目前真的没有什么绿卡可以用了。事实上我觉得连猫公都只能算得上是一个勉强说他有一个绿辅助的技能，但是你要他说的像是绿卡我都觉得很微妙。孔明开局要多久才能过主线呢？我觉得你要看啊，看你的大腿大不大，看你自己努力。我记得之前看过最快有人大概十几天就把主线通关了吧，这个就看个人了。啊，孔明有官方有对孔明返老还童做过解释吗？还是单纯觉得少年韦伯比较骚比较好卖？哎、欸，我记得有，我记得孔明的灵机那边好像有写到，我看一下，我记得有提到为什么，但是我也跟你讲了，这个所谓的有提到，说穿了也是有点就跟狂战士可以讲话是一样的概念啦，所以你讲的也没错啦，少年韦伯比较骚比较好卖，我觉得这个也算是一个，也算是一部分的原因，你也很透彻讲到一部分，对我跟你讲，你要知道游戏很多为了商业，大家什么手段都用得出来，对，马修能够保五还是因为保一，没有，目前最多可以到保三，嘿。阿塔兰塔过完木间有提升一技，但完全没改变。欸，他可能等级有上升，效果有变比较高，这个要去查一下才知道。对 ，Saber Lily 要多的可以留成金方还是换成绿方？没有，你在想多了。Saber Lily 不能变成金方，为什么没有声音？棍，等一下，我发现我这个有的时候会怪怪的。等一下哦 ，iOS 11之后好像有的时候会没有声音，好讨厌。欸，那没关系，我先继续看问题。然后 Saber Lily 是不能换金方，活动角是不能换金方的，所以你想多了。然后黑针跟赖光池哦，两个选一个全丢哦。妈，我觉得黑针跟赖光都各有各的好哎。妈，你问我的话，我个人比较当然，
我个人会比较私心推赖光啦，因为我比较喜欢赖光，而且赖光是全体保具，我觉得会比较方便。然后还有一个原因，是因为反正大家都会抽黑针，你就用别人的黑针就好了嘛，对不对？别人的老婆用起来总是特别，不是，我是说别人的从者用起来总是比较轻松啊，不用自己练，好不好？我个人其实会比较推赖光，因为赖光的全体保具很方便。对，当然你说论强度来讲还是黑针，但是因为真的你到时候。我感觉如果没有错，等赝品结束，你会看到大家满满的黑针，所以我就觉得就不用急了啦。对，我会觉得比较建议赖光一点点。嗯，好，剑士这种有技能会扣 NP 的英灵，或是类似攻傻，会建议至少抽到宝二吗？哎，会，但是我是讲说，这个是在你有钱有闲的情况之下，我才建议。不然如果你也知道这个游戏的抽率那个鸟样子，有时候你为了保二考不到又多个四五单还不见得抽得到，所以我会觉得如果你真的还蛮喜欢，你又很想要又有钱的话 ，OK， 我觉得这种当然是适合抽到保二。对，嗯，哎，我来看一下韦伯的灵机部分，我记得是有解释的，因为我台版没有那个没有他，所以我找不到。嗯，我看一下，我记得有讲了，我记得好像有讲，没有吗？哎，没有哎，可是我记得有个地方有解释呢。英灵平一，对啊，这个不是。呀，它是混合，这个也不是。好吧，这边没有写，但我记得不知道是在哪里，还是在孔明的墓间，还是在哪个地方？我记得确实有大概提到为什么，但这可能就要去找一下了，对。好，还有多少题哦？还有，快了，我们赶快把它结束，赶快这个礼拜结束，就下礼拜就不会有累积的问题了。好，官方两个月十一卡时会不会有多？不会，安安他们也是要赚钱吃牛排的。好，礼装 EXP 拿来升级礼方还是换绿方？当然升级礼装啊，不要想了。官方是不是想飙车飙到第四亚种？最近几乎都没有休息，没有，我觉得他们好慢了。今年第四亚种开不开出来都有问题，明明都说今年可能会开第二部，我看不要说第二部了，我看 1.5 章能够结束就不错了。星战不是说难度不高吗？我是真的觉得、还 OK 啊。你施匠，你原始礼装的80粒粒黑甲加冲田打施匠翻船，我觉得啦，如果你真的都，因为我看到蛮多高配队伍会翻船，那我觉得是战术上的问题，就建议你可以参考一下，还是我那句话，参考一下我那三支Saber Wars 的影片，你可以去理解一下，因为。这次敌人伤害比较高，比较不能无脑。但是你说真的，像你有原始礼装的80粒粒加黑撒加冲田，说真的会翻船，我觉得是战术跟一些出卡顺序的问题，嘿，绝对不是队伍的问题，真的。好，再来，礼装对自身赋予弱体无效状态三次，对白晕有对自晕有用，有的是，所以你白针本来就可以配类似那种圣者的衣带这种东西来防自晕，是可以的。好，他说打星团级的特斯拉，90级的施驾捅两下还是死不了，自冲 NB 就全灭了。你的那个施驾有没有带涂满的原始礼装啊？有没有带涂满的纯洁原始礼装？你先确认一下吧，不然不太可能渡两下还渡不死啊。对，那先去看一下影片吧，影片其实都有提了。Saber was 真得关 ，OK， 御主战斗服的晕好，他讲说。简单讲，他讲的是御主战斗服晕眩，为什么丢真德会 miss？ 不是听说 100% 有效吗？好，简单来讲，战斗服的晕眩是 100%， 它叫做 100%。 可是如果对方的从者身上有所谓的对魔力，那对魔力就是比如说对一些，比如说你上他毒啊，上他麻痹，可能会有一些弱体无效，会有一些抗性的情况之下就会没有了。像真德是对魔力 EX， 我记得是 20% 的抗性，所以你的战斗服晕眩丢他身上只会有 80% 的效果。就只有 80% 的成功率，这样可以明白吗？如果对方身上没有对魔力，就一定会成功。OK， 好，因其点友情冲的英灵跟顶级礼装都满级了，友情点还有用吗？可以啊，以后抽小安。请问现在台服的 PU 有改成 B 服改良过的版本吗？我觉得应该是有，这个我不知道，因为我也看不到后面的资料，但是应该是有，因为台服是用 B 服的数据。嘿，指令卡那级的说明，施降宝具的实际伤害是不是直奔九两？没错，说得很好，施降宝具。账面上是要乘上 0.8 的，对，所以为什么你会发现你去看那个，比如说你看如熙教王原始，你会看红卡宝具 600%， 什么绿卡宝具都 1000%， 你会觉得我靠，绿卡宝具超猛，没有，因为绿卡要乘 0.8， 红卡要乘 0.5， 乘完是一样的，对，没错，很好。
好像好友名字红褐黑色或是黑色怎么做到的？好友名字可以用一个色码的方式来改，这个你可以去查查看，你去打 FGO 名字色码，你就可以找到怎么变了。没办法把加成角都放上队伍点数还换完吗？我刚刚前面大概有讲过点数的问题，请回头请往前翻一下。加成活动角是凑好 100% 就好了吗？没有，越多越好。提升攻击的技能除了皇帝特权只有 60% 以外，不是都必中吗？是。他说佛格斯的二技有个副作用是成功率下降。没有啊，他基本上一般来讲其他的所谓的必中就是 100%, 所以如果你中了他这个攻击强化成功率下降之后，那你的就不是 100% 啦。这样可以理解吗？就像我刚刚讲到的那个战斗服晕眩的概念一样 ，OK？ 好，哎 ，X 的 Q 卡还是 A 卡获得 NP 比较多，应该还是 A 卡。嘿，日版的2016万圣节复刻活动兑换的三个礼装到底是干嘛？增加敌人出现几率有什么？好，简单来讲，如果你今天增加敌人出现几率达到 100%， 那今天比如说第一波敌人出三只，就会变成出六只了。那你说有什么用？很简单啊，那你这样打一关，你就等于打两关啦、啊，你的掉落是不是就增加了？比如说你原本一关可以打九个敌人，那你现在一关可以打12个敌人啊，对不起，18个敌人，那18个敌人，那你是不是掉落量就变两倍了？你就等于说，你就可以少，你就可以节省你的 NAP， 然后打到一样多的更多的素材。OK， 这样可以理解吗？好啊，有人在说晕眩效果是必中。好，我这刚刚解释过。万圣节兑换所三张礼装用途。哎，为什么你们这两个是连着放？是不是？梅林要不要保二啊？对，梅林好像明天就结束了。梅林要抽，赶快抽。梅林要不要保二？你有钱的话，我建议梅林可以保二。阿提拉要不要保二？随便你，你很喜欢三色原子笔就可以保二了。抽到要不要升宝具？你不升，你不升宝具要干什么？你要留着做汉堡牌吗？好 ，Saber Wars 对高差，好跳过。你急需 Saber 光炮，何者优先？小钢保五，白 Saber 保五，抱歉哥保一。好，我会借你小钢保五。Q 卡性能提高 15% 的四星礼装，跟 Q 卡性能提高 10% 爆上20的五星礼装，哪张比较适合杰克？五星吧。Q 卡性能提高 10% 跟爆上20%的比较适合杰克吧，我觉得。对伊利亚的伴舞云有什么感想？我想这个感想我讲完，我可能就要被 FBI 抓走了。好，因为你是玩陆版的，有看没懂开拓，就是那个泳装活动，我很模糊该怎么做啊？麻烦你在私下问我啊，问 specific 一点问题，我就回答你。好，谢谢各位的收看啊，因为我要赶快把这集放上去，我知道一定有人已经等了这个影片等很久，因为现在已经是9:45，不好意思，今天因为一切外务啊，这影片比较晚放。好，那最后再讲一次，如果各位有 FGO 周报有很多问题，有任何问题想要问 DA 或是想要提出的，那麻烦一下，请到以下这个网址 http://glbfcd5d 这个网址填写表单，那我就会在每一周的 FGO 周报里面，在最后的部分回答你的问题。好，谢谢各位的收看，那我们实况，对不起，周报下次见，拜拜。